你看这些苗子，你知道是啥吗？这是草莓苗哈、啊。草莓苗现在秋天是栽种最佳的季节，大棚里种草莓啊，每年都要更替。它在什么时候更替呢？就是在秋天。所以说现在我们去买最合适。如果说你等到春天了，等到冬天了，他们把苗子栽培好了，带着营养土，带着花盆发给你，它包装要钱，它土要钱，它花盆要钱，价格就会很高哈，一般都在10块钱以上。所以说现在你去买点苗子哈，这种罗根苗买到以后啊，我们只需要把它的叶片剪掉，只保留中间的一个新叶就行了哈。然后呢，根如果很长的话，可以把底部的根去剪掉一些，之后呢，找一个花盆加上营养土，花盆口径在10到15厘米左右就可以了。直接埋的时候露出根部，然后呢浇透水，放到一个散光通风的地方去缓苗一周左右。看到它的新叶开始往外长了，逐渐的增加光照。看到长的叶子比较多的时候，我们再去补充肥料，它就能够快速生长。一般呢，在入春之前吧，它就能够快速的去开花结果了哈。在室内开花会开的比较早，到时候果子会提前成熟。我们买到的苗子自己种的，自己养的，适应我们的环境，结果会更多哈。如果你喜欢养的话，可以选择甜叉李和红眼这两个品种，它的口感和果实都比较大哈。